跳水天才少女全红婵和一票今年在巴黎奥运夺冠的选手们登上舞台高歌。我们都有一个家，名字叫中国，兄弟姐妹都很多，景色也不错。全红婵声音特别大，似乎抢拍了，总是比其他人唱得快一拍，导致她的声音最清楚。家里盘着两条龙，是长江与黄河。声音特别突出，众多网友纷纷在网络留言：“全妹这可是真唱，水花压住了，但声音压不住，一唱完就登上微博热搜榜。”唱完之后就在热搜上，说我的声音最大。不仅如此，全红婵还与巴黎奥运霹雳舞铜牌刘青一大秀街舞。全红婵完全跟上节拍，跳得真不赖。大陆桌球一哥樊振东被捕捉到满脸笑意替全红婵录影拍照。这一回为了湾区声名月，2024大湾区电影音乐节在澳门举行，上百位两岸和港澳的电影人、音乐人和奥运健儿齐聚一堂，成龙也在场，两人搞笑互掰对方。同场的还有王力宏，全红婵看到他更是直接在他面前唱歌。王力宏立刻向全红婵拱手示意，两人趣味互动也成为网友热议话题。记者综合报道。